真情向朋友诉说。现在什么都不好做，对，打工进厂一个月3000多，人家和尚身价几亿多。是谁梦想开豪车？可是可以几次都没考过。是谁梦想把湖泊灌多？谁知湖泊比我还能喝？雪花飘飘，今夜有海豹，青岛不到我不漂。